半年前就跟你预告说，今年4月份，会加卵爱去填海，做甲爱去填海，你就知影啊。何况一个足简单的农民就知影，你的农业部，你的团队遐大，是不是？你每一礼拜、每一个月都有人员、工作人员地统计者、统计传达性，数字嘛是拢恁农业部这边杨子协会出来，你想恁敢唔知影吗？你才会无爱去提早去做咧，嘛爱甲你反映讲这个鸡卵过量进口唔通入来，千万唔通过入来，结果你敢有接受到咱蛋农的意见？你敢有考虑到阮这个产业会生死？这个时间会是量遮济，搁这个消费市场遮顿市，学生爱迄群毕业的出国的，因为放暑假嘛，出国，营养午餐也没有淡季嘛，你即马甲进口的2200万了压出来市场，你想咧？你真正是无考虑讲这个产业会生死呢？你后壁要搁欠4400万了，你明知鸡卵量遮大时，蛋农拢了到1块屎，一拿20斤的鸡卵，一拿了200-300块，你竟然安尼做，你今仔这个问题量既然遮济时，你农业部总个市产会，你遮卵应该你爱另外处理，唔是搁压出来市场，你也爱了你农业部总个市产会袂使了伫咱的这个产农是不可以的，咱产农是。咱咪开政府的钱，拢开个人的，阮拢爱贷款的，阮爱活落呢。你想咧，这个方式敢有适当？以目前这个温度拢伫外口温度伫头将近40度来讲一般开放式的鸡场，因为太热湿热度啥，因咧降温的方式差足济伊的产蛋率就会影响真大呢你以目前你也讲，伊这个温度降袂落来，伊的鸡的死亡率会足悬的，所以产能会下降很严重所以咱这个水莲养鸡场你若通风做到真正好的时伊的产能是足好的咱会使甲翕看卖，这产能产蛋率非常的好。这个海南，海南。伫这2年前的时因为禽流感的时阵，真正真严重迄个。蛋农损失的人嘛是足济安尼咱农业部一直鼓励咱的蛋农来产业更新咱的硬体设备更新大家就提倡就是讲咱既然咱农业部鼓励咱农民产业更新过去饲料无好即马就起一个新的硬体设备水莲式的。结果迄阵禽流感的时了足侪钱的，要去自杀跳海安尼。即马产业更新完的时起好贷款拢入来的时阵，惨鸡卵无人要抵后壁利息唔知要怎处理所以真正要靠无目屎所以这农业部你一定爱来了解讲，阮这蛋农即马遮严重的这个状况，到底是要哪来甲阮帮助安尼？遮牛叮当伊遮风就伊遮入来。要有大电风扇大型的电风扇硬扭的速度就紧的。从空气，它空气只有办法从这里进来而已，其他旁边都密闭式的这负压，刚刚一支原子笔的风场效应，扭叮当伊就倒行去这个很贵是不是？很贵，一套要4000多万。一套4000多万？一套4000多万。这个厂花多少钱？就4500万4500万。这3年这个蛋鸡业的冲击会非常的大，但这个两家要甲恢复讲过去迄个农情是无可能所以这个蛋价会长期走在这个成本边缘这个要讲过未来继续搁小可会较好一点起码要3年啦。以目前的蛋价降足济落来希望大家甲这个蛋农咱所有蛋农斗3工一个甲这鸡卵斗消透出来因为恁的成本拢降价足济希望早餐店餐厅各方面恁的荷包蛋爱找这个卵一粒卖20块，希望恁会使小降价降一个因为虽然恁大家的成本各方面拢有增加，但希望大家共体时间这餐饮业者
希望恁甲两家小调整一下啦，吼，莫讲互消费者大家对这个鸡卵讲啊介绍，迄个还佫过去千几块，迄个介绍佫停留伫遐，吼吼消费者变成会反感安尼，吼，谢谢。大家多买蛋。嘿，吼，大家刺激这个买气安尼，吼。去年缺蛋的时候，它的确。蛋卖得很好，而且还因此扩厂，因为国内真的非常缺蛋。那现在呢，就是为了这个蛋实在太多了，所以政府趁机在这时候叫大家把一些老母鸡无法下蛋的就把它淘汰掉。但是这个进口的蛋在现在还要再进吗？我们特别也访问了农业部畜牧司的家禽科回应说，他们就把它销毁。好，他们听到蛋农的声音了。是在上个礼拜五，也就是6月28号，行政院长卓荣泰已经有讲，就不会再把进口蛋放到市场上。销毁也要用我们纳税钱去销毁啊。对，我觉得政府在规划上面真的是有问题啦，所以才会发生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嘛。刚刚其实蛋农这边的呼吁，其实很好啦，但问题是啊，如果我们今天真的到这个超市要去买鸡蛋的时候，有啦，我坦白讲，真的是这个蛋价有变得比较便宜，但问题是便宜不多，但是有变得比较便宜。是，那问题是刚刚提到的餐饮业这边，它一样使用鸡蛋，可是你如果去看它的价格，它并没有因为鸡蛋变得比较便宜，所以它贩售的这个食品的价格就因此而下降。那刚刚也讲了嘛，因为它所有其他的成本都上涨嘛。是啊，这其他成本上涨的情况底下，你叫他要去针对特别食品去做降价，使用鸡蛋的这些食品去做降价，我觉得难度也很高啦。是啊，所以归根究底就是，如果你今天政府在整体进行这个供应的规划上面，如果有事先考虑到目前的这些状况，那就不会发生之前像等于是倾销式的把进口蛋释放到市场去嘛，那当然会影响到这个市场的蛋价嘛。对，那还好啦，就是说他后来决定要进行销毁，那这个也是对于市场蛋价的稳定当然是有帮助，但就像刚刚小林讲的，为什么进口那么多？对，当初你签约，但是可以，所以我们才想嘛，主事者你在进行规划、在做评估的时候，你是不是做的不够完备？是。然后你销毁，当然销毁对蛋农是好的，但不要忘了啊，各位，销毁的时候浪费的这些经费，也是民脂民膏啊，这是我们的纳税钱呢。你也和我一样爱吃米食、面食、甜点以及手摇饮吗？我特别了解你的烦恼，所以现在要跟你分享一个可以放心享受美食的超级好物，就是这个每日完胜白肾豆萃取物口含锭。餐前30分钟一次吃2颗，吃大餐 so easy。旺旺出品的这一款每日完胜白肾豆萃取物口含锭是柠檬红茶风味的，像这种夹链包设计特别严选了北美优质白肾豆，获得了美国 FDA 的认证以及 GRAS 健康许可。这个成分呢其实是很天然，而且品质安心有保障，所以现在就赶快上快点购，为自己的健康、自信与美丽下单。很重要的是记得输入推荐代码，因为会有额外折扣。